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频道，我是 Captain J。本期影片是船长带你撸空投系列影片的第4部。在这部影片里面，我将带领大家交互 Fluidity 这个 DeFi 协议。这个 Fluidity 是做什么的呢？它其实是一种让你的支付产生收益的一种协议。它的本质呢，就是把各种各样的这种链上的资产，比如说以太坊、USDT 啊、USDC 等等，把它打包成它这个 Fluidity 协议当中的一种资产。然后，当你在使用这种协议资产的时候，你本身的资产其实放在各种这种DeFi协议里生利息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协议想让你达到的是，你在花出这些资产的时候，你本身也是生息的，就是你不会因为花出去这些资产而去把这些钱提出来，伤害了你存利息的这个收益。所以说，它本质上就是做这么一个东西。所以说，它在协议当中做的就是把你的资产1:1的比例打包成它本身的协议资产，然后你在转账或者你在跟别人支付的时候，你用这个协议的资产，然后你本身的资产呢就存在这个协议里面，然后连通到各个 DeFi 协议里面，这样子会被动的产生利息，就相当于你一边可以支付，一边可以被动生息，这样子其实是两不误，这还是蛮有意思的一种创新的想法。那我们本期影片呢，就带领大家交互它的测试网，因为这个协议目前只上链了测试网，所以撸空投呢其实就是完全的零成本。我们点开这个主页当中的 Beta， 进入到它的这个 App 的页面，点击 Ethereum Testnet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它整个的这个协议的一个页面。我先把我的钱包断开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们首先要把小狐狸钱包打到这个 Ropsten Test Network， 这就是以太坊的一种测试网。然后打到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点击 Connect Wallet。这样子呢，我们就把我们的钱包在这个 Ropsten 测试网当中连到这个协议里面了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 Fluidify Your Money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打包，把你的资产打包。比如说，如果你的资产当中有一些稳定币啊，USDT、USDC 或者代之类的，把它以1:1的比例打包成一个 F 开头的 FUSDT、FUSDC 和 F 代，对吗？是这么一个过程。那我们首先得需要一些这种测试的以太坊代币当做 gas 费，然后呢，我们也需要一些这种测试网的稳定币当做这个交互用的这个资产，所以呢，我们需要一些水龙头。在这里呢，我在网上找到了一个波特兰州立大学的一个提供的免费水龙头，它一次可以在你的钱包里打5个以太。那其实网上呢，应该还有不少的这种水龙头提供 Ropsten 的这个测试代币的服务，但是呢，我找的是这个，我会把这个链接放在描述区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你需要有一个谷歌账号，因为这边它需要登录一下谷歌账号。我在这边就不演示了，因为我已经从这个测试网当中获得了一定数量的以太坊测试代币。那获得了以太坊测试代币之后，我们第2步呢，就是要获得一些这种稳定币的测试代币。因为在这个协议里面，我们打包的基本上都是稳定币，所以说我推荐大家使用 Uniswap， 然后呢 Uniswap 把它切换到这个 Ropsten 的测试网上。这个网站呢地址我也会放到我的视频的描述栏当中。这样子呢，你有了一些以太坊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兑换成一部分的这个稳定币了。但是值得大家注意的是，因为这是测试网，所以说它不可能是按照真正的市场价格来给你匹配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一个以太测试币只能兑换到85.9个代的测试币，对吗？那它这个测试网的协议，它就是这么一个比例，对吗？它有时候会变得很快，所以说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个代币本来就是不值钱的嘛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如果大家下拉这个菜单找不到那个有相应的这个 USDC、USDT 代的这些代币名称的话，可以点击这个 Manage Token List， 这边呢把这个 Compound 这个列表打开，这样子呢，你的下拉菜单当中就会自动有这很多的这种 Compound 里面的一些主流的代币，这样子你就可以选任何一种，对吗？比如说你可以选择代，在这里我就用1个以太坊兑换94个代，点击 Swap，Confirm Swap。小狐狸钱包确认。好，这边已经成功显示成功把1个以太坊兑换成了94.69个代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有了一些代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些代来交互这个 Fluidity 的协议了。那么回到它的这个 App 的页面，这边呢我们选择代，
它这里会显示你总共拥有的代的数量，你就可以选择，比如说我想把50个代把它 wrap 成 F 代，那这样子呢，我们点击 Solidify your money 确认，小狐狸钱包点击确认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刚才 wrap 的这个过程已经完成了，已经跟这个合约交互完毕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我现在所拥有的代的数量，差不多是44.6个代，就是剩下的代。而我的 F 代的数量呢，其实有很多，因为我之前交互过一次，对吗？我这是第2次对这个钱包进行交互，所以我现在有了128个 F 代来进行下一步的操作，对吗？其实这个协议的目的就是让我们以后不管是支付啊，还是购物呀，还是跟朋友互传这个资产呢，都用 F 这个资产来做。那你本身的代呢，就存在这个协议里面作为生息来用，这样子你支付和生息两不误，这就是这个协议本身的目的。那我们做完了这一步呢，下一步我们就要尝试把这个 F 代送给我们的朋友，或者是送给我另外一个钱包。这样子呢，我们点击 Wallet， 这可以显示我有128个 F 代，那我打算呢把一部分的 F 代送到我另外一个钱包里面。这边呢就需要输入你另外一个钱包的地址。我在这里用我另外一个钱包的地址作为例子。好，我们把我另外一个钱包的地址粘贴到这里。大家请注意啊，在做这一步之前呢，你还需要到他们的官方 Discord 群里面，把你想要发送到的这个地址贴在一个特定的频道里面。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官方的 Discord 群的链接我也会放在视频的描述栏，大家按照这个链接点进去。如果你没有 Discord 账号的话，需要注册一个 Discord 账号，如果有的话就直接可以用就可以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 Discord 群长这样，在这边有一个 ETH Wallet Address， 你需要把你的想要发送到的钱包地址粘贴到这里，才能够被这个协议所接受。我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测试期间呢，它需要控制一些钱包的数量，所以你需要多这一步粘贴的操作。但是呢，你进入这个 server 之前呢，你还是需要做一系列的人工验证，对吗？你这个时候呢，必须要把这个 privacy settings， 然后点开，允许机器人向你发送这个直接的信息。因为你开始来到这个 server 的时候，你需要经过它的验证，它会有一个机器人，然后私信给你，然后进行一步操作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别忘了打开这个 privacy settings 就可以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地址粘贴到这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进行下一步的操作了。你就可以把你的地址粘贴到这里，然后选择你想要发送的数量。我在这边呢，那我发送100个好了。我发送100个，从我的交互钱包发送到我的第一个钱包里面，点击 Send。这边呢，我增加一些 gas 费，因为刚才的那个执行稍微有点慢。我点到 Hi 这边 ，Confirm。好，下面它就试图把我的这个 F 代从我的第2个钱包发送到第一个钱包里面。这边还是比较慢，我们继续 Speed Up， 把这个 gas 提高到3.5试一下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测试网居然还会这么慢。好，这边显示已经成功的把100个代发送到我的钱包1了。我们可以点击它的这个 Explorer 看一下。没错，刚刚发送了100个 Float 代到我的第一个钱包里面。那到现在为止，我们交互的演示就已经完成了。其实还有最后一步，就如果你不想要这个 F 代的话，你可以把 F 代然后 swap 回你正常的这个代币，对吗？其实也是这么一个，相当于是一个提款的过程吧。但是这个过程呢，是以这个交易的这个形式来实现的。那其实就是最后一步，这个我就不再演示了。好，本期影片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订阅、关注这个频道，关注后面我出的影片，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推特以及进入我的 Discord 群组来交流。好的，本期影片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